下一次核危机有多远呢？乌克兰不顾后果，俄乌局势或震动全世界。大家好，我是薛永华，欢迎收看永华观点。今天我们聊聊乌克兰军方炮击核电站，差点引起一场核危机。人类离下一次核危机到底还有多远呢？最近扎波罗热核电站遭到炮弹的袭击，高压输电线路受损。这件事不仅令人后怕，人类离下一次核危机还有多远呢？美国攻火乌克兰的做法极有可能导致局势失控，未来俄乌冲突会震动全世界。关于扎波罗热核电站遇袭一事，俄乌之间的互相指责，俄方认为乌军炮击核电站是最直接的原因，但是乌克兰方面也认为俄方袭击平民，乌军才被迫还击，责任还是在俄方。明明知道炮击核电站将会导致无法预料的失控后果，但是乌克兰军队依然向核电站方向发射炮弹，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乌克兰已经有点末路狂奔的意思，甚至说难听一点，有狗急跳墙的感觉，死也要拉个垫背的。本来俄罗斯与乌克兰之间力量悬殊，乌克兰打不过俄罗斯，这当然是事实。甚至在与乌克兰进行全面战争的时候，俄罗斯国防部长绍伊古还宣布将在全国13个区域进行东方2022军事演习。可见俄军打乌克兰根本就不在话下，俄军没有把乌克兰放在眼里，所以乌克兰军队做出炮击核电站的举动，是想与俄军同归于尽。另一方面，乌克兰想再次栽赃陷害俄罗斯。其实在俄乌冲突中，乌克兰已经有多次这样做了。前有乌方声称俄军在布恰进行了大屠杀，后来被乌克兰前议员证实这只不过是演的一场戏而已，是一场闹剧，是乌克兰方面自导自演的。后来在亚速钢铁厂战斗中，乌军又挟持了平民做人质，用以对抗俄军的进攻。最终这些平民人质被俄军救了出来。前不久在赫尔松州的平民撤离时，乌克兰军队再次向这些平民车辆开枪，嫁祸俄罗斯，只因为赫尔松州将公投加入俄罗斯。类似的做法太多了，乌克兰只想让俄罗斯遭受国际舆论的谴责。还有一方面就是乌克兰军队的作战水平跟不上，炮弹打偏了。作为一个经济发展并不怎么样的国家，乌克兰依靠的是什么呢？它依靠的是粮食兴国。在军事训练水平上，乌克兰远远赶不上以军事立国的俄罗斯。美国和英国多次公开表示，正在帮助乌克兰军队训练军官和士兵，让他们具备一定的作战技能。美国甚至准备帮助乌克兰训练飞行员，驾驶美国的战机用来对抗俄军。西方向乌克兰援助那么多的武器，居然没在战场上起到太大作用，乌军还是节节败退。乌克兰军队的作战水平确实令人难以理解的低。然而乌克兰军队的一意孤行，却极有可能将人类推向另外一场非常严重的危机。什么危机呢？核危机。无独有偶，最近也有消息称俄罗斯方面驳斥了该国核力量转入高度战备状态的说法。但是俄军高层也证实，俄罗斯总统普京下令，俄军核武器已经转入特殊战备状态。至于这个特殊战备状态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呢？我们还得不到细节。不过俄军的核力量已经行动了，这是确定无疑的。美国向乌克兰供火，令俄乌冲突已经进入到几乎失控的状态，核危机的阴云笼罩，欧洲已经处于危险的边缘。欧洲的核失控可能就藏在下一次的乌军炮击之中。然而这不正是美国想要的吗？今天这个话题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留言交流，下次见。